曾经在我眼前，却消失不见。这是今天的歌。双眼，我爱你，快回到我身边。好好好好好好，但没有什么好。慢慢的也快要到尾声了，这组马上要反馈的是来自于我们崇山七子 Lucky 组的同学啊，也是一样的，好不好？因为时间的关系，所以呢，可能没有办法让你们讲那么多话。我希望待会也是要自我介绍之后呢，可以爆料的话就爆料，爆料可能时间可以多一点，但如果不爆料的话，就简短的，好不好？想要感谢的人就可能简短一句话，这样感谢我就可以了，请。好，是，谢谢。这太短，这太短，不可以。我是 Lucky 社，就是社长。Lucky 社长，布丁，布丁，布丁啊，布丁啊，来是，所以布丁想要选择是啊，有仇报仇，还是直接就感谢下去就可以了啊？什么都可以讲吗？什么都可以讲啊，爆料啊，爆料，你要爆料当然好，当然好。没有了，你自己评估一下了啊，可不可以爆？可不可以？该爆嘛？来，快点，行。就是。是。谢谢，就是各位啊，就是。
哦，心念一转又不爆料，好，谢谢大家就对了啊、哦。好，那有没有真正最想感谢的？就我们班同学啊，前几天、哦、好，这样子是不是？好的，谢谢吴社长，谢谢下一位，来，请。大家好，我是重生拉丁部社吴宪堂。吴宪堂是不是啊？宪堂啊，金甲啊，你们这些现实的人啊，帅哥才有欢呼声啊，金甲啊，是。你知道我这个人最讨厌帅哥的，我就是这样，心眼很小，我嫉妒，我恨啊、哦！所以呢，你讲话小心一点，所以你要爆料还是要谢谢？都有，没有都有，另外帅哥有特权，就是因为我长得帅，所以我可以都有，没有，就选一个，爆料，爆料，好、哦、爆料啊！来来，快，我喜欢爆料，你要爆谁的料？啊，其实一个一个来嘛。啊，又一个一个，好，可以，来，快，好，快就好，来。啊，没事，社长没事啊。哦，社长没事，退休了，退休好不好？哦，退休、可以专心转移跑道、完成你的梦想，去跳 breaking， 祝你成功。你好油哦，你跟前面那个 B boy 社长应该也可以组一个，叫什么渣滓特工队之类的。好，来有没有？来下一个，好，他有没有跑？他没什么了，除了为社团付出很多、啊，很多了，然后头发颜色很好看的 啊，不错，哦，不露的啊，来下一个，来还有什么？这个走路要专心一点，认真一点，好不好？哦，走路要看路哦，不要走路一直盯着地上看，你是怎样想要捡红包是不是啊？捡到之后马上有人叫你姐夫这样子是不是？没这回事吧啊？看路啊，不要看地上，来后面还有两位，后面。那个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没事了。那最后两位都没事是不是？那你有没有事？我，就看他们了。就看大家是不是？好，谢谢这位同学，帅哥来着啊！我讨厌帅哥，走开！来，下一位，这位。大家好，我是 Lucky 古元汤圆。哦，你就叫汤圆是不是？哦，当名姓汤，当名一个人这样。没有，我姓李。好，汤圆，来，汤圆，你想要爆料还是想要？祝福，祝福吧。好，祝福是来，简短一句话，嗯，希望在舞社的各位还可以继续喜欢跳舞这件事，然后明年老人一起回来再炸一次。要了，没错啊、哦，还有吗？嗯，也祝福学弟妹把下一届带得更好，我的。希望就交给你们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也希望你的头发越来越多样化。好，来下一位，来请。我是重生 Lucky。重生 Lucky 总部。余硕。余硕啊。余硕啊，是。所以你想要爆料还是想要谢谢的话啊？祝福吧。啊，又是祝福，来没关系，来祝福，请。就希望五色的大家就是。继续喜欢跳舞，OK， 因为加油。那就跟前面一样啊，你有没有女朋友？没有。没有，想不想交？还好，那我就给下一位了。你确定还好？真的。要给你机会呢。不要好，来下一位啊，来，快点，是。大家好，我是重生 Lucky 文书豆豆。豆豆还挺红。哦，肉是不是？啊、哦，肉，来，肉同学，请。谢谢我爸爸妈妈、大姐、二姐、我弟，没有。哇，整家族都来了。对。大姐、二姐，你弟弟都来了。大姐几岁？哦，我也25岁。好，没关系，继续。我爸才刚开刀完，然后就来。哦，爸爸，辛苦爸爸了。然后还有我们店的在楼上。就是也是大家都来这样，打工的好友啊，谢谢好嘞，好，谢谢你们来，还有吗？差不多。还有同学。同学。对。同学，谢谢你们，好。好，就是这样。好，谢谢我们肉，最后一位，先。大家好，我是重生 Lucky 公关芝芝。芝芝，芝芝不芝芝，木兰干木鸡，好，芝芝，好，来来，芝芝，来，要讲什么呢？我要谢谢我的朋友来看我表演。好的，谢谢朋友，还有吗？没有。啊，就这样啊！爸妈也顺便感谢，不能顺便，爸妈也是要感谢了啊。那谢谢他们，谢谢
他们让我跳舞。是的，我相信对爸妈的感谢，其实回家也可以慢慢聊，都可以的啊、哦。好，最主要是谢谢朋友，对不对？好，谢谢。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？没有。好，谢谢这位同学。来，最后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因为我刚刚听到有一个关键字啊、哦，趁这个机会。我告诉你，陈八告白虽然成功几率不高，但是也是一个吸引力啊！要不要趁现在？趁现在，要不要？赶快，赶快！我刚听到什么两个叠字的那个同学，你要不要好好谢谢他？对啊，要不要趁现在？趁一下啦！大家想要看你青春一下，看。好、哦，没有，没有就算了，我给你机会，你自己不要。好，谢谢来自我们重生的同学，重生 Lucky， 谢谢。